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1楼带超大花园的，就是出门就是沙滩海边的这么一个房子。来，今天给大家一镜到底哈。下车我可以从花园进咱家房子，那么也可以从入户门进啊。这边呢就是全是咱们家的花园，而且咱家这个房子是一个西边户。你往这边走，你看一直哈从这儿走到这儿，一直到这个地方，整个的这一片花园哈都是咱们家的。那么咱这个花园可以后期呢，我们自己定制一些篱笆呀，或者是铁艺的栅栏，把这外边圈起来。那么咱这花园里边可以干嘛呢？我们可以露天烧烤啊，然后可以家庭聚会，节假日亲戚朋友来了，我们可以在院子里边party 啊吃饭。哎呀，真的是非常的不错。这个花园哈绝对是有60-70平米大，而且呢，我们花园南边旁边这一块地方，我们可以种点无花果树、桃树、杏树、梨树都可以。太棒了！而且咱这个房子小区位置也好，出门就是沙滩大海，我们可以从家里边穿着比基尼到沙滩去游泳撸串。来，进家看房吧。从花园门哈进来，这边的就是咱家主卧室的阳台，阳台也可以把它封上，然后把这儿拆了哈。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个客厅显得这个卧室显得就更加的宽敞。好，往里走，卫生间。然后客厅、北卧室、厨房，进门左手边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放鞋柜，放一溜鞋柜，收纳存储好多的鞋，上面还可以挂衣服。那么右手边就是咱们家餐厅了，来往里走看厨房。哇，这厨房好长啊，一大溜这个柜子哈，这边炒菜，这边操作台，包括这个洗碗的地方都有了。那么这上面呢可以挂天然气壁挂轮挂在这儿，整个房间的地暖管呢都是铺好的哈，打开壁挂轮就可以采暖了。其实如果说让我重新设计，我肯定是要把这个水槽往这边改一下，然后把这个地方留出冰箱的位置来啊。好，看一下咱们家小北卧室。咱家北卧室呢，闲主时光还是建议哈做榻榻米炕。然后这边衣柜，这边书架、电脑桌，那么我们可以大大的增加咱们的空间利用率哈。这边呢就是咱们家这个大客厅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墙当做电视墙，然后呢，这边呢放一大圈沙发、茶几，然后在家里边哈就是看个电视啊、喝个茶、聊天就可以在这个地方，而且还是个西边户。哎，我比较喜欢西边户哈，我感觉下午的时候阳光洒进来特别的暖和。好，这边就是咱们家卫生间了，卫生间也带窗户哈，洗脸、上厕所，洗衣机可以摆在这个位置。好，这边呢就是咱们家主卧室了，主卧室连接咱家超大花园的。当然了，洗衣机呢也可以把它放到阳台这儿来哈，下水也有，洗衣机可以把它放到阳台这儿下水，到时候我们可以弄个上水嘛，洗衣在这儿，把它封上，晾晒衣服也在这儿。哇，闲主时光是特别喜欢这种就是带超大花园的房子。好，那么你看看，好，那么这个房子呢，闲主时光就给大家分享完毕了哈。72平米送70-80平米超大花园的这么一个房子。喜欢这个房子，喜欢闲主时光视频的，给闲主时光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加转发吧，点赞长按啊！感谢大家的一路观看和陪伴，拜拜。